Hello， 大家好，又是我东周王 Yuki。 很多女仔都会跟我一样啦，觉得遮瑕膏是一个很重要的化妆品啦，因为它可以帮我们遮走我们的黑眼圈啦、雀斑啦、暗疮印啦，还有一些暗沉的地方的，帮我们打造一个完美无瑕的底妆。所以我今天就找了六款不同牌子的遮瑕膏啦，去测试一下它们的效果究竟是怎样。那我们现在立刻去看看啦。